秋冬户外露营，柴火炉应该怎么选？转眼又到玩火的季节，分享这些年我常用的几款炉子，一块来看看它们的优缺点。如果你正要入手炉子，建议看完这条视频应该能有所帮助。首先是科曼的 MT035 烽火炉，这个我用了很多年，方便折叠的设计，打开就是烽火台，露营的夜晚可以点上篝火。另外还配了高度可调的烧烤网，长35厘米，宽36厘米，能满足4到5个人的户外烧烤。通体304不锈钢材质，扎实是真扎实，只是重量也达到了13斤，不算轻便。第二个，这个异形烽火炉应该很少人用过，有点机甲风格，很适合单人 solo 使用。组装过程很好玩，把零件纵横交错拼接起来，就成了一个造型别致的小炉子。两片可以随意调节的挡风板，顶部可以烤肉，收纳包也可以作为防火地布，并且给零件做了收纳分区，重量2.5公斤，可玩性很高的一款炉子。第三款迷你柴火炉来自全汇制作所，也是我入坑露营买的第一个炉子。我很喜欢它复古粗犷的造型，适合新手玩家练手或者作为桌面炉使用。除了没有关火窗，普通柴火炉有的功能它都有，唯一的硬伤是表面用的喷漆，扛不住柴火上1000度的烘烤，烧过之后会掉漆。玩过了初级阶段，我就给它重新喷了一遍漆，作为摆件了。第四款是绿炉的 Hori 3，这2年秋冬过夜露营我基本都靠它。普通柴火炉只能烧柴，而它既能烧柴也能烧颗粒燃料。白天体验添柴玩火的乐趣，夜晚烧颗粒，颗粒仓加满的情况下，中火可以持续燃烧7到8个小时，整晚都不用起来添柴。下面还有一个小烤箱，可以做一些户外美食。另外就是它这个横向燃烧的火焰，冬天关火氛围真的很绝。第5款是荒野猎人的烽火炉，功能跟科曼类似，但是颜值更高，我还是挺爱用的。几块不锈钢片通过卡槽组合拼接，安装比较简单。加厚的不锈钢板用了1年多也没有变形。冬天朋友们围炉烤火、煮茶聊天，再整点小烧烤，还挺舒服的。这里再啰嗦2句啊，玩火一定带上这2件装备，确保安全。帐篷内用柴火炉取暖，一定带上2个不同品牌的一氧化碳报警器，以防中毒。再带上一副能抵抗高温的手套，避免烫伤。雪狼这副防烫手套用着还挺不错。OK， 今天就先聊到这儿，我会持续分享用过的露营好物和踩过的坑。我是运输，下期见。